门前一泓水，潮至势迟迟，这是严复在梦想阳岐山中的诗句。在诗里，严复表达了对故乡的魂牵梦萦之情。今天我们一起来到严复故里，一起走进这位中国西学第一者。哇，任务卡来喽！石福官你好，你今天的任务是了解后官严复和如今的后官文化有何联系。好的，任务收到，我们现在就出发吧。杨老师您好，很高兴在这儿见到您。从这个小村子走进来就觉得，一个是风景特别美丽，再一个是觉得这个桥啊特别有年代感。这个就是福州最有名的五桥，是宋代留下来的。现在我们一起到严复故居去参观。好的好的。福州苍山阳岐地处闽江支流乌龙江北岸，是福建省级历史文化名村。阳岐依山傍水，古渡、古桥、古厝等文物众多，也是中国近代著名启蒙思想家严复的故乡。这里就是严复的祖居，严复的祖先叫做严怀英。北宋时期他从河南到福州来，到福州以后就住在这个地方，他从这里考进马尾传政学堂的。严复故居位于阳岐村几道巷与上街交汇处，现存为明末清初建筑，被称作大夫地。严复故居是两进院落，占地面积745平方米，正坐两侧是高大的烽火墙，全屋采用穿斗式木构架双坡屋顶，两进均为面阔三间，一进进深六柱，二进进深七柱。1871年在马尾传政学堂学习毕业的，后来的4年时间里面都在海上，到了新加坡，到了日本，到了菲律宾，对他的人生观啊、世界观的形成起了很重要的作用。后来他在远赴英国求学的时候，是进了当时的英国皇家海军学院。对，他到英国以后觉得很震撼，他看到英国很多东西跟我们不同，对照我们中国，把哪一些我们国家最需要的政治学、经济学、逻辑学、法学全部介绍到中国。并且他在翻译文章的时候，他把自己很多的想法融入到他的篇章案去，从现在来看他的意义也是很重大的。严复先生他是中国很伟大的一个思想家、翻译家、教育家，他在中国的这个贡献应该说是里程碑式的。还原了严复先生写作时候的场景，您该给我们介绍一下《天演论》吧。甲午战争战败以后，他的很多同学都牺牲了，对他感触太深了，觉得我有很必要把西方的很多真正好的东西接到中国来。那八大名著的第一篇就是《天演论》，《天演论》是他1896年到1898年这2年之间完成的，他主要是体现一个思想。物竞天择，适者生存。物竞天择，它这里不只是指这个上天的赋予你的机会，赋予你的智力，这里还包含着你的努力程度，在当时的社会上应该是起了轰动的作用。鲁迅讲的严复不是在翻译《天演论》，他是在做《天演论》，应该说评价也很高的。
老师呀，我今天还是带着一个任务来的。我们是在严复先生的很多信件呀、文章呀，都会看到四个字叫“后官严复”。那跟我们后面讨论的后官文化这二者之间又有什么样的关联呢？等一下，后官文化，请我的一个好朋友跟大家再继续介绍。好，您请。好的，这位就是师大的张教授。教授好。我们看到在这个严复先生的很多信件里面都有这个后官严复的这样的一个说法。后官原来是通称为侯的，这个侯以汉代的军制为名，那某种意义上他是福州的代称。后官文化它是以地域为名的文化，后官严复其实是体现了严复先生对故乡的拳拳爱心，最重要的就是爱国兴邦的这样一个家国情怀，特别以林则徐、沈葆桢、严复为代表的中国最早追求真理的这一帮人，他们所接续的应该是中国传统的儒家文化中以天下为己任的这个风格，都在我们的这些后官人物的身上有了深刻的体现。所以像这样的精神是可以影响到现在的很多人的，这个给我们严家子弟很好的一种教育。所有的文化它都是润物细无声 的，是的，精神可以传递到一代又一代，他们应时代而生，为国家而起，无论是个人的小我还是怎么样融入到国家的大舞中去，体现了非常大的魅力，传承到我们现在的身上都是巨大的精神宝藏。一方水土养一方人，地域给了这里的人滋养，而从这里走出去的人也成为了这里的一种标志。100多年过去，古厝也成为了记忆的载体，记录了严复传播先进文化的精神，也见证了科学与爱国思想如今依旧闪耀光芒，成为我们宝贵的精神财富。